朋友们大家好，我小马。有没有见过加长悍马大房车的？看，我这个位置呢是露营地哦。这个露营地呢，这个位置停了一台加长悍马大房车啊，我也是头一次见，大概10多米长，6个轮子的一个加长悍马大房车，看，12米多长啊，真的非常壮观。看，还是挺新的哦。他不知道它里面不知道有多奢华哦。咱们呢，现在呢，咱们就进去啊，咱们就进这个悍马房车里面去看一下啊，看看这里面到底有多壮观、多奢华。你看，哎，后面还有带空调的，看着，家人们看，这个位置还有带空调的，看着吧，带空调的，哇，这个里面还是应该是挺期待啊，挺期待进去看一下啊。一会儿呢，工作人员过来把这个门咱们给它打开一下，打开之后呢，咱们就可以进去了，咱们就可以进去欣赏一下、参观一下嘛。这个12米长的一个加长版的悍马大房车，看看到底里面有多牛逼。咱们再稍等片刻啊，家人们别着急啊，真的别心急啊，心急吃不了热豆腐。马上呢就过来开门的了，开门咱们就进去欣赏一下，然后一会儿呢去驾驶室体验一下吧，坐上这个加长悍马，一个感觉一个体验啊。好了，朋友们啊，工作人员已经把这个门打开了，咱们呢现在就进入这个房车里面去参观去欣赏。家人们啊，门已经开了，咱们现在就进去看一下啊。千万别眨眼哦，千万别走开，看一下吧，12米长的加长悍马大房车，看看里面到底是什么样的。哎呀，开了，走进去欣赏一下。我靠，金碧辉煌的啊，家人们看，金碧辉煌的，我靠，牛逼！我靠，全部金碧辉煌的啊！哇靠，欣赏一下，我靠，这明显就是在家庭影院呢！哎呦我去，牛！太牛了，太牛逼了！咱们上去看一下啊，家人们，咱们上去看一下啊！我靠，太奢华了！看看这上面都带显示屏的啊，这带显示屏的，上面带碰灯的。我靠，这是家庭影院呢！哎呀，后面还有那个格力的一个空调啊！看看这里面，哇，这个前后好几排啊，后面还有一个格力的一个空调。我看我的1匹多，1.5匹的，我他妈的这得不得上冻啊在里面。然后这里面就是一个，你看，就像那个包间似的啊。你看这上面两边有显示屏的，看，两边显示屏的，然后呢中间就碰顶灯，看，碰灯两侧都有，完了全部是真皮的啊，全部是真皮的。然后这边有个茶几，一个喝那个这个高脚杯的茶几，哎呦，挺牛啊，挺漂亮啊。看看这边也有个茶几啊，看。然后两侧都大沙发，我靠，这大沙发坐的舒服啊！这大沙发，我去，太牛逼了啊！家人们看一下，这就是加长12米长左右的悍马6轮大房车内饰的一个结构，你看漂不漂亮？家人们看，全真皮的啊，全真皮的。然后这边呢还有茶几放高脚杯的，没事在这里面可以 K 歌。完了那边有音响，看有电视。电视，然后上面还有彩灯，完了还有这个爆闪灯，哇靠，应有尽有啊，真应有尽有，相当漂亮了。你看这边呢都给准备好了，看那高脚杯，挺漂亮啊！我靠，这里面太漂亮了，给大家细节再转一转看一看啊！哇，太亮了，这里面还是太高端了，太高端了，咱们坐起来有点不舒服啊！我靠，看看咱们坐里面有点不习惯啊。这不是咱们这个档次所能享受的一些待遇啊！哎呦我去，我靠，咱们那也得坐一会儿。哦，后面你看，后面2排座椅啊，后面2排座椅，还有个1.1匹左右的一个大空调，你看，格力的大空调。然后呢，这里面你看，到处都是显示屏，这边那边到处都是显示屏，然后还有2个茶几啊，这边呢有2个沙发，然后侧面你看，全是真皮的。包括这上面啊，我靠，金碧辉煌的，看起来挺壮观的。这就是悍马6轮大房车，12米长，应该得有12米长，哇，还是挺壮观的，还是挺壮观，漂亮啊！这下面大喇叭，看见没？下面大喇叭，哇，牛，我牛！咱们看一下这后面，我靠，看这后面还是挺高端的啊，是不是，家人们？是不是挺高端的？这个座椅都是真皮的啊，然后这上面还是反毛皮的，哇，坐起来都非常舒服啊。非常舒服，而且里面这个转圈都是灯啊，都是 LED 灯，中间呢还有那个爆闪灯啊，没事在里面可以 K 歌跳舞，哇，偶
尔的还可以消遣一下啊，看我的高脚杯。这边的就是茶几茶案，哇，这边还配了个 1.5P 的大空调，哇，这是个格力的啊，1.5P 的空调一打开，我估计这里面不得上冻啊，漂亮，哎呀，太漂亮了。好了，家人们，咱们下来吧，这个太高端了，咱们还是无福享受啊，咱们把门给它关上吧。哎呦我去，真牛叉，太牛逼了！咱们呢去那个前面驾驶室看一下啊，看看驾驶这个12米长这个加长大悍马房车是什么一个感觉啊？咱们从这个进去看一下啊。